今天这条筋修的漂亮的很，外撒配件，然后机器声音杠杠的，跟新机器上，还是欧样。你嘿，咯咯噔的，来活了，来活了，又来活了！听听这机器声音，咕嘟咕嘟的，咱家们知道，咱换啥配件不知道？还是老规矩，知道这个评论区打开，不知道的我们跟着咱的视频往下。还是抬机器，继续抬机器。好了，该拆的拆完了，不该拆的那咱就不拆了呢。吊机器完，好了，机器吊来了，它这个10风148杠2的，咱这回咱先拆10个，不拆后盖。哎，这个套人光啊！拆后盖。知道吧？那我不好挂的，我看这个被牙一换了就不好挂的。不是处理是吧？不是，不是主要是它主要新东西没有磨合它的。磨。哎。就会上就还是里头还一套。哎。啊，这给它会上了，光那炒了多少酱？他说的猪母子还能用2年，那个猪还管用不管用了？不是多好了。跟那个我们跟家，我那个铝合不管用来了，你会个接铝合管，不管用能使咱看看。我再回笼干买别的，能买个，我给两样。来这叫你8个呀？现在你天天我10都过了，10都过了。嗯，不是处理是吧？不是。哎呀嘿，老便宜。1合1，还煮成磨成啥了？中。拿不得拧下来。哎，好。人家来一看咋都高了，一看咋都高了。走，给我走吧。我不带他，我多费劲。这种机器最容易坏的组成了。
那放放这的，放那的。这咋不进劲儿？俺自家这个，他收几个车，他说哪里稳点儿。手机都没信号。信号有。不如换。没事。上一坑的时候。我也不愿意赔呀。好了，掉吧，总闸河上试试。